当一个鸡蛋被送进微波炉，你就能得到水嫩嫩的煮蛋、香喷喷的炒蛋、滑溜溜的蒸蛋和甜津津的焦糖布丁。先来煮一颗基础款水波蛋，找一个碗壁直一点的饭碗，倒大半碗水，鸡蛋选新鲜一点的，磕一个进来，水量一定要没过整个蛋，再用叉子戳小孔，就可以送进微波炉。600瓦，差不多是中高火，先叮1分钟，观察一下状态，再每次30秒的加。微波炉加热的要义其实就4个字：少量多次。等熟酒酿打底，撒点枸杞，煎点红枣，加水叮个1分钟，再把微波炉水波蛋铺在这个养生基底上，哒哒！蛋白凝固的刚刚好，蛋黄还是诱人的溏心状态，这口温润和甘甜简直是早晨的救赎。再来安排个微波炉美式炒蛋，碗里放1小块黄油，微波20秒叮化，打入2颗蛋，加一点盐和3勺牛奶，搅匀。微波炉600瓦，先叮30秒，拿出来搅一搅，重复2到3个回合，就是绵密嫩滑的微波炉美式炒蛋，配上面包和沙拉，就是丰盛的 brunch 早餐盘。再来用微波炉做个水蒸蛋，碗里磕2个蛋，加盐打散，等半个蛋壳凉6次温水搅匀，勺子撇掉浮沫，封个保鲜膜，多扎几个孔，送进微波炉，用最低火力或解冻档先叮5分钟，观察一下，再1分钟1分钟的加，我一共叮了8分钟，搞定。出炉后再淋一点香油和酱油，哒哒，比蒸锅少1半时间，也同样嫩滑。信不信微波炉还能做焦糖布丁？找个耐高温的小碗，加1勺糖，半勺水，混匀，送进微波炉，中高火1分半，得到一份咕嘟咕嘟的深褐色液体，呲啦浇半勺热水，微波炉焦糖液，搞定。放一边凉快一下，另取一个碗，喝1个全蛋加1个蛋黄，搅匀，再把牛奶、奶油和糖一起微波炉叮1分钟，把糖融化，和蛋液混匀，过筛进焦糖液里。回炉用最低火力先叮3分钟，再1分1分的加，到这样液体凝固、轻微咕嘟的状态，就可以送进冰箱冷藏一会儿。小刀划1圈，倒扣出来，哒哒！瞧这诱人的色泽，绵密又顺滑。下期还想看我用微波炉做什么料理？点赞、收藏、评论、弹幕告诉我。我是贝果，记得关注我。